六的话是哪六个呢？三个在蒙娜丽莎 Young Finch， 三个在小单位，很小的单位。一个呢在 Scarborough Town Center 那边，还有一个呢是 Young Shepherd， 不是 Young Shepherd， 是 Shepherd 和 Dunmills 那边，蒙娜那个，还有一个是在 City Place Concord City Place。那么这两年过来以后的话呢，这个蒙娜丽莎这三个楼的话呢，全部卖掉了。小单位赚，他不是赚很多钱的，他很 reasonable， 一个就赚10000块钱，一个赚，然后8000他也卖掉了，都是这样卖掉。三个小楼的话，全部都赚到钱了。但现在来讲的话，他基本上每天都会给我打电话，他说 Fred， 你能不能把这剩下那三个的话，你转手，你 commission， 你随便说。为什么呢？他现在是真的是，如果我是他，我也疯了。Concord City Place 的单位，28万多。Shepherd 和那个 Dunmills 那个差不多18-19万的样子，这就意味着什么呢？在接下来的1年和2年之内的话，有差不多110万的这种物业的话，等着去 closing， 这下疯了，这下对啊，真的。现在的话，现在这种 timing 的话，根本就转不了手。现在这三个，所以我也很好奇哈，如果是大家系列参加我们讲座的话呢，我会 update 一下，看看他这三个是怎么把这个问题解决掉的哈。我相信他有解决办法，每次他都能最后这个转危为安，我也祝他转危为安哈。但是咱继续 follow up， 看他怎么弄。那当时的话呢，我就问他，我说你为什么当时买这么多楼花呢？因为他就跟我讲，他说买楼花呢，我觉得一定可以赚到钱。所以今天呢，我把这个第一个话题呢，就是做出来，就是买楼花不一定升值，真的。现在的话呢，我觉得如当初他如果不这么像我这样讲的这样认为的话呢，但是现在的话呢，我觉得他呢一定是认同我这个观点哈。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实例哈，再讲一个实例。这个呢是前两天一个客人拿过来一个楼花让我呢帮他出租出去。这个楼花呢我没有帮他买，但是呢他现在收楼了，前两天刚收楼。这个呢是在央和这个 Gardiner Expressway。location 很好的，是靠近湖边的那个，叫 London on the Atlantic。这个单位的话呢，现在是具体情况是这样 ：Young Gardiner Expressway 最好的地段了哈 ，Young Street 上面，靠近湖 ，price 39.9900，就是1+1的户型 ，1+10， 但呢没有窗户的 ，size 呢就是665尺，很 standard， 1+1通常都是这种户型。Exposure 向东的话呢 ，no view， 尽管是在那个地方，但前面就刚好是一个 building 挡住了，13楼，没有 no view 啊，就这么一个单位。我们看一下他这个，他是去年他接手的一个人，就前面一手人的话转给他的话，可能赚到钱了，但是他接手了，他现在是去年接手，然后的话今年 closing。Occupancy cost 这个呢 ，occupancy 我不知道大家知道不知道这个 occupancy 是 cost 是什么意思啊 ？condo 呢有两个 closing， 一个是 occupancy closing， 拿钥匙；再有一个呢是 final closing， 把名头转给你。现在他拿钥匙，他得跟一会儿我再着重讲这 occupancy closing 和这个 final closing 的区别。Anyway， 他现在要向这个 builder 要交1750块的钱，这叫 occupancy cost。这个钱是怎么算出来的？就是 estimate 这个 mortgage payment， 就是预估的每月这个 mortgage 的这个付款，加上预估的那个管理费，加上预估的 property tax， 这三项每月交给 builder 1750块。他现在 status 他刚拿过来 vacant estimate， 就是估计那个出租的价位现在是多少呢？1650。我们说这个房地产的话，赚钱的话有两个方面，一个方面的话呢，就是说每月的出租哈、出租来讲，你如果你花掉是1650块钱，1650块钱，但你收到是1750，这个是好吗？有 cash flow 进来，对吗？有100块钱的这个进项 cash flow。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增值，就是说等几年以后，现在买的是比方说他35万级的 mortgage， 他有一部分是不付自己的本金了。我现在算，就是说最大账来算的话，就是说。我每月要出去750，我每月进来1600块钱，我每月再往里要补钱。增值来讲的话呢，就我前两天呢还是帮人买了一个房子，在哪里呢？十二号样，十二号样，十二号样呢是在
靠近湖的，很靠近湖的一个单位。买的这个单位呢是2607，是两睡房的单位，很漂亮。但是不是讲这个买的这个单位哈，是我们在看那个楼里的时候呢，看到这样一个单位是2706。我讲一下这2706这个单位。当时的话呢，这是二月份的事吧，二月份，2706呢，两睡房，一个卧室，带 parking 带 locker， 开价34.5万，700多室，两睡房，还 OK 了。它是27楼的单位，在这个央的这个头上啊，这是很好的，尽管就能见到湖一点点啊，也那也能叫见到湖嘛，安大略湖嘛，见到了。但是这个单位的话呢，二月份、一二三月份的话，我觉得呢，市场就三月份以后开始就是活跃起来，但是我觉得前三个月都是很平静、很平淡啊。这也是在那时候我能就安心准备这些讲座，是吧？所以那么二月份的时候的话呢，看到这个单位的时候，那个业主心就有点发慌了。34.5万的开价，那最后呢，减2万，放了60天没有卖掉，减2万，32.9万，32那是很好的一个地方，两睡房，一个卧室，我们在当趟有 parking 有 locker， 它是按照1+1来卖的。但那种户型它只能当做1+1，说实在的，为什么呢？因为厅也很小， second bed 能看见一点湖，这个只是在这个13楼单位，眼前 no view， 是吧？就说那个它减价减到32万多的，那就不减价的话呢，比方说33万左右，34万交易了，那如果是人要是去的话，当然是选那个两睡房的单位了，不会选择这1+1了啊。我是讲它没有增值的，收楼以后的话呢，既没有增值，每月还有搭钱，这还不算了哈，就是现在的话心情很不爽。因为做房地产投资的话，为什么有的时候我说买完房子你无法面对客人的时候，这种事情你不要做啊。做完以后的话你每天心情不好，因为你客人心情不好，每天打电话，这个过来，这个 Fred 你赶紧这个考虑给我赶紧租出去吧，这个单位的话天天催我说，也做广告也都有，然后每天都会催来催去，他心里急啊，是吧？还好不是我给他买的，如果是买的话他现在可能骂死我了，是不是？